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永远微笑潜伏在你们身边的细菌。今天呢下了大暴雨，所以作为一个一线放线工人的我，终于可以在办公室好好的休息一下啦。而且办公室一个人都没有，这就是我古娜拉谢细菌的天下啦！哈哈哈哈哈哈哈。那么这种时候怎么能不来一点才艺表演呢 ？Music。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狐。今天就来体验一下资料员的生活，就大概是每天复印一下文件啊，编辑一下文件啊，看文件啊。很多评论呢就跟我说，女孩子不适合出外务，就适合当内务，只适合做一些预算员啊、资料员之类的。确实出外业特别的辛苦，我在工地上就基本把我当男的用呢。仪器一人扛2个，人手不够的时候，什么全站仪一个，还要背一个很重的脚架。一个测量团队就3个人，2个人拿着棱镜在好远好远的地方，只有我一个人在这边拎着这么重的全站仪，还要背着脚架。那一刻确实挺辛苦的。不仅如此，回来办公室之后呢，所有的数据都需要我当天处理好，然后并且交收完毕。虽然很辛苦，但是我坚信老祖宗的一句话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所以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不要忘记给细菌一个点赞、关注、评论，一键3连哦，拜拜。